您好，非常欢迎收看大法古节目。那么今天呢，我们要来谈谈工作的意义，除了领薪水之外，还有什么？现在社会中有很多人每天早上赶着车子去上班，晚上回家，隔天早上呢又急急忙忙赶车子去上班，每天过着忙忙碌碌的上班生活，面对种种纷扰的人事物，周而复始，日复一日，因此呢，开始怀疑自己上班工作到底除了领薪水之外，还有什么意义？关于这一点，我们现在就请圣严法师来为我们开示。这个问题问得很好。如果你觉得领薪水领得很厌烦了，倒可以到我们农禅寺来做义工，可以不用领薪水。但是没有薪水你怎么能生活啊？每天开门7件事，总是要有钱呐，没有钱不能够活。在过去的农村社会呢，叫日出而作，日落而息，这也是工作。现在的是上班下班。这工商的社会，工商业的社会呢，跟农村的社会有一点不大一样。说农村的社会简单呢，他到田里边的工作所接触到的是泥土、草，以及他自己耕种的一些这个粮食、植物，并不是人。但是现在我们在工商业社会的人呢，在工作的环境里边遇到的都是人。你不管是做什么工作，都是有人，上边有上司，下边有部下，左右有同事。就是说你是一个老板，上边没有人了，可是跟你有客户，有你互相的来往的，还有政府。工商业社会跟人的关系太多，而且太复杂，所以有许多的人觉得生活在现代里实在是太痛苦，非常羡慕古时候的人能够天天种田就好了，不需要这样子跟人与人之间发生这些问题。我想不是因为工作而有这种困扰，而是工作之中跟人发生的问题而有这种困扰，这是正常的了人给你麻烦，你也给人家麻烦了；人给你制造一些困扰，你也给人家制造一些困扰你觉得无奈，人家也觉得无奈所以是非常合理、非常公平的。我们人和人之间相处一定有问题的，因为个人的想法不一样，个人的立场不一样，个人的层次不一样，一定这个都会有冲突、有摩擦。这个是所以这一病、这一的厌倦，这个是在我们现在工商业社会是非常普遍的。可是也站在佛法的立场，如何来疏导这个问题？我们相信自己呢，每天吃饭、穿衣服睡觉走路这些东西从哪里来的？生活的资源都是有其他的许多的人来工作，才有我们今天生活的环境或生活的条件。如果没有他们的工作，我们这个生活就没有办法维持。因此我们自己要想到自己本身就是说是在社会之中，人类之间是一分合作关系之中的一个因素，一个单位，一份力量，
如果你自己放弃了你的工作，你还想吃，还想穿，还想住，这不合理，这不公平。所以呢，这第一个，你不要说是为了拿薪水，而是说这份工作啊，我正在做的时候啊，是我参与这个社会生活的必须的付出。所以最后的月底拿个薪水，薪水就是拿了以后我想要获得生活的所需的代价。人人都是这个样子，所以人人就在这个情况下生活。我们这个社会是互助的，是合作的，不仅仅是单独的一个人生活的。说只要有一个人不工作，你不管拿薪水不拿薪水，你不工作就是为他人呢制造了一份负担，多了一份累赘。还有，如果你的智能高，智慧能力技术比人家强，那你是造福于人群。虽然你也是同样的拿一份薪水，可是你奉献多，你既然奉献多，你得到的回馈呀，并没有相成正比。如你付出的那么多，你得到的少而付出的多，这个也是很好啊。这个我们叫做什么？积缘。我们积人家的缘，有能力积人缘，帮人的忙，帮社会的忙，那就是一个菩萨精神。你不想做菩萨也没有关系，你多做一份呢工作啊，多对众生一份奉献呢，你在天国的银行多存了一份呢财产在那里了。你的储蓄就是功德的银行里的有了储蓄，那你越储越多，那你的福德福报越来越大。所以人在这个社会上来，应该是要尽自己的能力所知所能，而成长增进自己的能力，然后呢来服务于社会。所以我们现在大家去上班就叫做服务，对不对？我奉献的越多，我觉得很感谢你们有机会让我服务，这个让我奉献呢，我很高兴。所以这个一定要有这样的态度的话，你就不会倦勤，你就不会有职业的厌倦，你也不会有一种职业上的这个无奈。你有进步没有进步，你都是奉献。你只要有一份工作，都是一份的服务。如果有这种观念的话，我相信呢，你每天工作得很愉快。